徐光汉直播骚露水的暴动，狂被喊老公害羞了。徐光汉、赵君宁、惠英红到新浪扫楼宣传新片，满天过海，搜到之处人潮满满满，欢呼声不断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光汉，我在满天过海里面饰演的是郑威啊，大家要多多支持电影哦，知道吗？拍摄过程中，对方有什么令你印象深刻的趣事吗？越往最后的时候，到最两个人需要最凶狠的时候，导演希望我们靠得很近，所以那时候反而我们会一直笑场，很近也就。这么近这样，然后还要怒骂对方，反差，你真幸福。红姐是不好电影，是不好电影。哎，好电影刚刚说了，我说了，我跟我老公说的。你问过我了吗？